个主任的时候是94年上任的，但是我记得我刚接的时候啊，硕专班是这个第一届，正面临破产当中。为什么呢？因为我现在一直印象很记得呢，我还亲自的这个负荆请罪。所谓的负荆请罪的意思的话，就是说背着一把斧头，这个还要再加上这个一根棍杖，准备是要拿去给校长，看是要砍头还是要这个用杖责的方式为什么？因为我是这个第2届这个接主任的，第1届在招生的时候这个结果我一直印象里头我们要招考15名，一直到现在还是如此那结果只有来12名报名，那12名报名真正考试的时候只有10个来考，10个来考，这个要录取15名。到后来我记得这个我接手的时候看到，是全部都录取，但是有3个同学的话他放弃了，所以只有7个来报告。我们在座的话有没有第1届的同学？来，我说的是不是事实？现在大家都萎缩了本来是第1届的，说不是，我是第10届的。你看，是吧？还好不是说因为怕我揭开秘密，所以来。所以到后来我这个刚接任主任的时候结果哇糟糕了，这个我们一般要缴给学校的税都付不出去了，所以我只好负荆请罪，去跟校长立下的切结书、生死状，说如果是这个我上任以后经过1年没有回本的话，这个我自己自动请辞，所以我们硕专班就是从第2年，我们这边在座有没有第2届的？有没有？有没有第2届的？罗敏是第几届？98。那不太晚了。那这样李组长，那第2届为什么没有来？第2届是很光彩的事情太高兴了，所以在家里庆祝，所以也可以不必来。对，反正总之的话，就是说我们硕专班的话，这个筚路蓝缕这个从最早期的草创一直到我们目前的这个规模我相信如果说吴主任全部召集的话，那应该我们要把整个这个我们的和康的餐厅全部都包下来。明年而且还可以这个惜家带眷，眷的话是包括子子孙孙不是只有下一代而已子子孙孙都带过来因为有的可能会做阿公的，对吧？你做阿公的，老板还会做好，那个我们今天这个吃的这家餐厅我要稍微提一下这个因为我们现在这边已经不是叫这个盛宴的楼下才是盛宴但是我们这边的老板他原来是盛宴的主厨盛宴的主厨，这个据说是韩碧楼这个出来这边开店的，所以你今天吃到以后这个你们会觉得有国宴的这个味道有国宴的这个味道。我们刚才这边的话，我们吃的非常愉快。你看你们都还没吃完，我们这一桌老早就吃完了。因为我们这一桌有一位专门是扮演像古代的这个宦官一样，事先都会先试一下，试的没有问题之后，就赶快送给吴老师吃。那我是获益最大的，因为等到这个第1个先吃，他觉得不错。送给吴老师之后，我坐在吴老师隔壁，看看吴老师没事，所以我第3个吃的，所以也要谢谢吴老师。这是开玩笑的，所以我们这一桌吃的非常之快，因为大家都觉得非常的这个刷嘴这个我最近讲话比较这个随便讲为什么？因为这个我最近发觉到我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今年上过我课的同学都知道，我经常有时候讲到一半的时候这个都会不断的问一个问题，说，请问各位同学，我现在讲到什么地方了？大家就知道我最近面临的一个窘状以前是不会的，
好，对不对？你们依然那个上课哦，或是立梦上课，我们都不会的。我都是这个一路讲到底啊。就最近这1年，我开始出现这个问题啊，所以这个刚刚讲过的一些话，我现在其实也忘掉了。对，反正今天是非常高兴的啊，这个大家能够在这边共聚啊，而且本来我一向就是这个学习结束之后我通常都会留下一句话，这个就是我们这一辈子的话都是朋友就是不能讲师生，但是一辈子都是朋友。不过我在今年的话也开始改变了，我知道我今年有点奇怪这个特别是我对上通识的同学的话，我都会亲自把我的2个儿子的名字写在黑板上面。我说有一天你们在各行各业做顶尖的时候要永远记得这2个名字你们要照顾好他们。那表示什么？表示一下我在已经老了。对，所以我觉得我的心态就是应该要改变一下。人身体是老了，但是心态永远要很年轻所以我有觉得，这个我刚刚讲就是说，人的年龄的话永远要保持秘密的我一直认为自己永远都是只有40岁但是一碰到高兴的时候不小心会冒出来我这辈子活到这么老的话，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可笑的事情，就年龄就暴露出来了好，随便乱讲，祝福我们硕专班这个千秋万岁好不好？每年都聚餐，每年都聚餐。那我要作证每年都聚餐，立凤出钱。没有开。那个碰到大师傅，实在没办法。这个孙字辈大师傅孙字辈刚才那个宋老师他讲得那么精彩，他说那个这个参会呢还是有他用意的，结果用意还没讲出来嘛。但是那个现在马上要过年了祝大家那个新年的一切顺心愉快大家圆满谢谢诸位，谢谢。不敢。宋老师，卢主任，还有吴老师，孟老师，助教那有点紧张那今天有幸来参加第一届，对啊，看到老婆会紧张。那今天很高兴来参加这个硕专班的一个系友会的一个聚会，还有包括现场现在还有在学当中的各位学妹那很高兴能够来参加，那希望说以后这个聚会能够延续下去。那以后也是跟宋老师所讲的，能够就是这个场合能够把它做好，内心的一个愿望。主持人，大家好，没有想到今天既然我来了，后变成最资深的，第3届，96年进来了，现在变成最资深的，第1届、第2届没有来，现在我就换位了，希望大家呢都尽情的享用，然后呢，我们每年都在这里聚会，谢谢。宋老师、孟老师，还有吴主任吴老师，谢谢，他们都是我的恩师其实当时候会选择来中心，就是慕名而来啦。当时是我们这一届，我是98级的，然后我们都经过惨烈的竞争之下，笔试完又口试，然后非常的紧张。其实我觉得说，我们会选择来中心，都是对品质有所要求。然后一日中心终身中心其实刚刚有学弟学妹似乎看到我的论文，那真的是着作。所以在这里真的非常感谢，就是在学校的老师栽培我资质比较愚钝但是所以我就愿意花比较多的时间，
来弥补我自己的不足。因为我觉得很多人都是历史老师，但我不是，所以我就会花比较多时间啊。所以当时也都在宋老师的提点之下，然后到了各个，甚至跑到台北去。就在国家图书馆那里，暑假就在那里写论文这样子。那其实我觉得写出来都是属于自己的。那我的小孩要考高中联考的时候，然后他考那一天，我参加我们的读书会，就宋老师举办的读书会，在那里他去考试，我在做发表。对，然后我小孩考大学联考的时候，他去考他的大学联考，然后我在家里改我论文准备出书。其实我觉得我可能就是用身教来跟孩子一起学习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也很高兴我当时的选择。如果有机会的话，我是觉得说真的可以多介绍大家来这边念，但是我觉得老师要稍微放宽标准一下。对，我是那个，跟宋老师哦，我有请假比较多，就被老师差一点被老师当到最低。宋老师对不对？宋老师非常的公平，他说你出席率很低，比较低啦，不是说很低，所以分数最低。那我跟老师讲，对我应该得到这样分数，因为我觉得这是公平的，就是所以我觉得在系上的老师呢，他们都会看大家的表现，然后其实你付出多少，他们也会给予多少，而且真的可以在很多的论文上，因为找了蛮多书，我们系上的老师哈，建诸于各传媒，还有文字媒体，甚至大陆的，像你去问那个非常多都有在这些著名，像孟老师啊也是啊，孟老师台湾史是真的是翘楚，然后电力我们吴老师，然后汉代我们吴昌年老师，然后唐代就是我们宋老师这样，这个都可以多多拜读一下，然后多看，其实多看就知道怎么写啊，真的，其实老师放宽一点标准，我们都很努力，其实是不难2年毕业的哈，老师对不对？对。真的很高兴认识大家，谢谢。怎么办？所以一直到目前为止的话，这个同学几乎都没有抱怨嘛而且同学大概都觉得我成绩好像打太高了吧对不对？如果打太高，我现在要多扣几分，我要从今天开始试试。大学读书是这个样子，因为我看到我收获很多，认识很多很优秀的老师。然后每天上课都好开心，然后又很认真，但是又很紧张，尤其那个王良旭老师，我都紧张的都快发抖。那每次上课的时候都觉得，哇，教授怎么都那么会教，他讲的那么好，自己学问实在太差了，所以呢，激起那个很强烈的学习欲望，现在都在跑国家图书馆。那我希望说放宽一点让我早一点毕业。我已经读第4年了，我很担心我没有办法过。我最希望说我能够在这个下个学期能够顺利毕业，这个是我的心愿啦。因为我读了第4年，我觉得说很开心的，就是这么漂亮的校园。然后晚上呢，在新大图书馆每天晚上都来的时候，觉得哇，新大是真的很美，晚上真的很美，而且来这里读书是很幸福的事情。然后我也会去跟我们那些年轻的老师，叫他们一定要来考历史所，叫他们一定要来读这个历史所，真的很棒。这个就是我们的目的。教授还有各位同学，新春愉快，谢谢。宋老师啊，主任，吴老师。各位老师，因为我不是老师，我跟那个学姐一样，我是轮胎行的老板，然后所以叫我在上台讲话，我真的很紧张。然后我以前是读嘉义农专的，然后中兴大学对我们嘉义农专的学生非常有吸引力，所以我后来知道这边有地球管道，我就来这边。历史是我的兴趣，但是我并不是用此谋生的。然后我的论文也是写跟人才有关，那是主任所指导的，是原本的想法跟后来我研究的方向也有落差，但是我发现，老师告诉我们，对，要从我们自己周边的生活
了解了的情况去做研究比较。好，谢谢各位。